继美国中参两院上个月以高票数通过维吾尔人权政策法案后，美国总统特朗普周三正式签署该法案。中国外交部也于周四上午作出回应，表示维吾尔人权政策法案主意诋毁新疆的人权状况，恶毒攻击中国的治疆政策，粗暴地干涉中国内政。他们在声明中写道：中国政府和人民对此表示强烈愤怒和坚决反对。涉疆问题根本不是人权、民族、宗教问题，而是反暴恐和反分裂问题。北京表示，他们奉劝美国立即纠正错误，并停止运用该法案损害中国利益与干预中国内政。中国外交部写道：否则，中方必将坚持反制，由此产生的一切后果必须完全由美方承担。美国总统特朗普于6月17日正式签署维吾尔人权政策法案，让美国行政部门可对迫害维吾尔人的中国官员进行制裁。研究人员发现了一种名为间谍活动的新型安卓间谍软件，其针对维吾尔受害者、土耳其和台湾的一些网站。根据 RiskMail 网站的消息，研究人员宣布他们发现了一种与安卓操作系统兼容的间谍软件，名为间谍活动。据报道，该间谍软件通过虚拟网络来打开新窗口，并在流行网站和目标受众的易受攻击的网络设备中窃取信息。据报道，该软件是专门针对维吾尔目击者，它是在4月由一家名为趋势科技的网络安全组织发现。但据报道，该软件在过去3年中一直处于活动状态。研究人员指出，该间谍软件还对土耳其一些政党和新闻网站，以及台湾大学和旅游公司的网站进行了积极的攻击。研究人员强调指出，东突厥散组织和人权活动者的网站、个人电子邮件和博客一直是来自中国的网络攻击目标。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官网等网站多次被网络攻击瘫痪。在中美关系因为武汉疫情、香港议题、维吾尔人权政策法案等僵持低点时，中美之间约定了这次会面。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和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、中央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杨洁篪于周三在美国夏威夷会面。中国外交部在其网站上以答记者问的方式称，杨洁篪在对话中阐明中方对发展中美关系的基本态度，以及在台湾、涉港、涉疆等重要敏感问题上的立场，并表示中方致力于同美方一道努力，发展不冲突、不对抗、互相尊重、合作共赢的关系，同时坚定捍卫自身主权、安全、发展利益。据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摩根在一份声明中表示，蓬佩奥在会面时强调了两国在商业、安全和外交往来方面完全互惠的必要性。印度拒绝中国对引发两国间冲突的拉达克地区加勒万谷的主权声索。印度外交部发言人称，中国的说法夸张和站不住脚，侵犯了中印两国高级军职官员们在6月6日探讨了两国边界紧张的会谈中所达成的调解协议。印度外交部发言人强调，双方在上述会谈中决定需要以负责任的方式探讨大致局势，应真诚执行高层官员们达成的共识。另一方面，德国外长马斯周三接受德国之声专访时表示，就中印边界冲突表示担忧，并正在与中印两国进行对话。他说，这是两个大国，如果真的导致军事升级，我无法想象会产生什么样的冲突，因此我们正努力在各个层面对双方施加影响力，以缓解局势。伊朗谴责美国将叙利亚阿萨德政权列入制裁名单。伊朗外交部发言人在发表书面声明中称，根据凯撒叙利亚民防法，美国将包括巴沙尔·阿萨德和他的妻子在内的39名叙利亚高官以及相关机构列入制裁名单，违反了国际法及人权。发言人表示，尽管受到制裁，伊朗将继续加强与阿萨德政权的经济关系。